几个哈，特别注意哦。刚刚重点在 append 哦，这蛮重要，因为后面哦，只要你要捞外部资料的话哦，它都会通常先用 append 先塞到那个这个串列里面。那这个方式的话，当然哦，看感觉上其实会相对的比较抽象哦，有些人可能不太知道哦，这个 append 哦，那特别注意呢，就是再把你输入的东西丢进来。那未来如果你不是一个个丢，而是从那个外部像从网络上捞的话，那一样可以跑个回圈。那回圈的话呢，反正就抓一个丢一个，抓一个丢一个，塞一个啊，抓一个塞一个到这个串列里面啊。那串列的话呢，基本上就长这样啊，一个中括弧里面就可以放一堆的资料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将来哈，你比如说从那个 Excel 里面抓，Excel 里面单一一栏的话，通常你就一栏啊，你就建一个 scope。那两栏的话，就建两个 scope 嘛，哦，以此类推，反正就可以对应得到嘛，那就可以一栏一栏的去把它，塞到那个串列里面，哈。那大概会有用这种方式啊，如果多栏的话，你就产生多个串列，哦，啊，这个方法非常的重要，哈。那最后的话呢，用 LEN 判断说这个串列里面到底有几个，啊，因为我们最后有输入一个负一啦，哈，所以最后会多一个值是不用的哈，所以学生里面有一个是不是乘积，是一个判断是否结束的地方，所以我们这个地方会把它减掉一，总长度减一，然后呢再利用 string 哦，那共有几个学生，但是目前的话呢，它还没有产生那个总成绩跟平均成绩啊，所以如果后面的部分，假如说我今天呢要把它产生出来的话，哎，该怎么做？接下来的话计算总分，比如说我怎么知道它里面总共有分数是多少？那一般的做法了哈，不外乎就怎么样，跑一个回圈。那这个回圈的话哈，基本上我想对各位来说也不陌生，因为这个串列里面的话，它里面的值啊，假如说我们今天呢，哎，第一个哦，假设中括弧第一个就89，第二个就是96，再来的话，第三个就是87，最后一个的话就是负一了哈。那塞到里面的话，它基本上哦。它的顺序是一二三四，可是它的编号是零零一二三，所以如果我要抓它的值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你就要写一个，就是假设我要用一个回圈加总的话，那特别注意第一个哈，我们就是要起一个 for i 啊，前面讲过 in range，那这个 range 的话呢，哈，就是从零开始，因为我刚刚讲过，它的编号从零开始，到哪一个停下来呢？我要抓的应该是抓这个零一二，哎，三不要。那假设说我三不要的话，那我特别注意哈，我就应该是它总共有四个嘛，啊，所以四个减掉，所以零一二到二停下来的话，那我因为这个总长度是四嘛，哈，那四的话呢，如果说用这个 range 的话，它会抓到四的前面一个零到三，哎，不对，它抓到负一，所以怎么样，把它减一就可以了，OK。意思就是说，我要抓这个串列里面的哪一些数字的值的范围。OK，那接下来我要做什么呢？哎，去把它累加，所以它进来累加一次，累加。那累加的话呢，我这边上面有多一个叫 total 的一个变数。这个 total 的话呢，就是帮我加总起来。加总的话呢，就是 total 等于 total 加上哈，哦，那个我们里面的值。那特别说 total 等于 total 哈，哦，加上什么呢？加上这个 scope 里面的那个值的话，啊，表示方法就是特别重要。这边呢，记得就是用中括弧，第几个的话，第一个。OK，意思就是说哈，哎，帮我第零个啊，所以 scope 零的话，它就帮我把89分抓过来，跟 total 相加。好，啊，相加之后，total 就是89了啊，以此类推。再来就是再把那个96。假设啊，这个 i 的值就变一了哈，啊，就抓96，96的话呢，再跟啊89相加，啊，再存到 total，再87，再跟前面两个相加啊，存回去，所以后面算完之后丢到前面去啊。不过特别注意哦，未来你们可能 VBA 里面可以这样写啊，像 VBA 程式就写成这样，total 等于 total 加后面的东西啊。如果说在 Python 或 Java 里面哦，通常不会写这样子，叫什么？加等于，好，写成这样子哦。OK，如果所以啊，以后啊，如果你不习惯的话啦，说真的，你写这样，我觉得也 OK 啦，因为这样子写法是比较怎么样，比较，哎，没有那么精简，但是
相对的会比较看得懂，因为以前如果你学过那个 VBA 的话，你写这个方法 OK 啦，哈，啊，在 Python 里面写这样也 OK 哦。但是呢，如果 Python 另外一个更精简的方法，因为如果你希望程式越短越好，越少字越好的话，你就再把这边改成什么加等于，这个就等于什么 total 等于 total 加上后面那个值哦，加等于啊，减等于乘等于都一样哦。OK，看得懂了哈。这个方法，那意思就是说，帮我把里面的值全部加起来，但是不包含最后一个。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当然还有什么，把它 average 平均的话，那我就起一个 average 的一个变数，等于 total 啊，总共总分嘛哈，除以总共几个人啊，总共几个人一样也要把负一扣掉，所以总长度这个算长度嘛哈，总共有里面有四个，那我就减掉最后一个，所以除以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实行的话哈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呢，这边输入成绩啊，89分啊，随便输入一个，然后负一跳离了嘛哈，那我们就会输出什么？输出总共几个学生的讯息？这个，那这个基本上就是刚刚讲的哈，总共几个学生嘛，算那个长度嘛哈，减一嘛，因为负一要把它扣掉，三个学生。那总分的话呢，他就利用这个回圈帮我呢，把刚刚的那这三个成绩帮我加在一起了。不包含负一哦，OK。然后平均的话，就是把总分再除以三，做 average 输出啊。所以底下的话呢，就是 print 一个讯息，本班总成绩，OK。那就是这个东西，可以把它做输出啊。那另外哈，其实那个 for 回圈的写法哈，其实总分呢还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写，这个是哪一个做输出？可是另外哈，其实未来。你们在那个其他地方应该也会看到另外一种写法，就是 for each 的写法。这个是 for 哪一个到哪一个 range 哦，就是有个范围。那可是问题是说哈，我今天呢我不要，我要全部好了，全部的范围都帮我们拿来加的话，其实另外一个写法哈，或者另外还有个什么 sum 的写法，你也可以这样写，for i 哈，或者是 for 什么东西 in，这个是 for each。in 什么呢？你后面就直接把那个 scope 哈放到这个后面来，然后一个冒号就可以了，就是不用 range 了，有没有？for each，那这个写法的话哈，基本上它就是怎样，把你这个串列里面所有的值通都调过来，调到哪里呢？调到 i 里面，所以它会先抓什么？比方假设里面有这么多，有四个数字，它就先抓89放在 i 里面，所以呢，如果我要累加的话。第二种写法，这个是 for each 的写法哦，两个可能要辨识一下，因为未来哈，这两种写法都会经常被使用到。那你要针对，如果你的资料是有个范围，你用上面；如果没有范围，全部的话用下面。下面是串列里面所有东西都抓过来哦。那累加的话呢，就是把这边加等于给它一个 i 就可以了，因为它是 for each，它有点像是把那个 scope 里面的值一个一个的抓到 i 里面。所以呢，他会先抓89放进来，好，啊，你就把它累加起来，然后85，哈，不过这边会多一个，哈，就是减一，所以到时候了，哈，你 total 的值，可能你要输出的时候，哦，如果你用下面这个方法的话，哈，可能会被扣掉一，那怎么办？输出的话，那变你要怎么？输出的时候可能要再把它加回来，加一哦。那平均的话，这边假设你用上面这个方法，可能你还是要加了一之后。再除以那个平均，哦，不然的话呢，可能会少一哦。下面这种方式用的机会也还蛮大的哈，就是 for each，这个是所有里面 串列里面的东西哈，通通都会被抓过来哈。那请各位试一下哈，你们先试试看上面这个方法好了哈，上面这个方法比较常用，比较标准。那下面这个方法也会用到，哦，所以我就再稍微提一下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哈，就是再来的话呢，计算那个乘积的总分跟平均分数哈。